我自己定义的成功是做好自己喜欢的事就会闪闪发光，所以我认为我现在真的是在做我很喜欢的事情，而且我心里是非常就是不匮乏，我觉得很满足，然后我觉得很有意义，所以我认为这就是我要的成功。每一天一定都会有念头闪过会害怕失败，然后尤其在追寻梦想这条路上，我觉得碰到很多挫折或者是挑战的时候真的是要撑住对，所以对我自己来说面对到这些就是比较负面的东西的时候，我会跟自己讲就是继续努力继续练习，但这个练习不只是只有在我的专业领域上，比如说我唱歌要更好听或者我创作想要更厉害，还有一部分是让自己心更强大，然后让自己的 mind 更强大，去练习就是碰到挑战的时候我还是可以很快的站起来，然后很快的继续把我这个梦想好好实现。从小就有写日记的习惯，因为我就觉得当下不只是记录心情，也有一种写下就放下的感觉，所以是很疗愈的过程。那么其实后来我再回头看日记的时候，就会觉得哎，其实当初经历很多事情觉得很糟，现在觉得没什么大不了，都过去了。所以我就觉得日记真的是很棒的一个算是抒发管道，然后也是检视自己成长的一个工具。另外还有就是在书里面有提到我很喜欢做清单这件事情，然后我也推荐大家可以去试试看，就是你可以列你每天想要做的事情，比如说我自己会列我要运动啊，然后比如说我要冥想啊，我什么时候睡觉，什么时候起床，还有我连体重都会放上去，所以它算是一个检视自己进步成长的过程。那如果比如说今天进度有点落后，我就会激励自己明天要更努力，那如果今天进度不错，或许可以奖励自己。做好自己喜欢的事，就会闪闪发光。我的新书，希望你们会喜欢。